先给小雪用冰块，先给小雪吃饭，先给小雪姐姐吃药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应该听谁的？觉得是我就发一，觉得是大宝就发22，觉得是熊妹就发333。哎呀，人生病了就该多吃饭，我选。我不想吃。小雪，你吃吧，肯定吃完病就好了。完了完了，大宝都怪你，小雪的病加重了。哦，怎么会这样？还是先给小雪姐姐吃药吧。喵喵喵！哈，太好了，接下来应该给小雪盖上被子。好舒服啊，谢谢小贝。接下来应该选什么好呢？小雪姐姐还在发烧，应该给小雪姐姐用冰块降温。让我来，这样小雪就不会觉得冷了。好暖和啊！小贝、熊妹、大宝，我听说小雪生病了，我这里有一种治疗能量，只要靠近小雪，就可以帮她快速恢复了。精灵仙子，你把能量给我吧。好，也谢谢你，精灵仙子。让我先去帮小雪吧。小雪，我来帮你了。谢谢你，大宝。治疗之力，好暖和啊！小雪姐姐现在不觉得冷了，可以用冰块降温了。我也要去小雪身边帮助她。小雪，就让我来给你打针吧。不要，我不想打针。不行，小雪，只有打针你的病才能好。好吧。太好了，我快要康复了。现在可以给小雪吃饭恢复力气了。喵喵喵，真好吃啊。小贝、熊妹、大宝，谢谢你们，我完全好了。太好了。小朋友们，如果是你们会选择什么来帮助小雪呢？评论区告诉我们吧。下期见。